暴躁老公被抓后，扎伊娜把孩子们搬到了婆婆这里住。她的哥哥给她买了暖炉和塑料布，又给了钱给她生活。他们现在过着宁静的生活。今天，扎伊娜卜和孩子们睡得很舒服。她和婆婆已经起床忙碌起来。大女儿最先起来，自己去倒水洗漱。懂事贴心的孩子，也不要妈妈操心。不一会，孩子们都起来了。这时，舅舅也早早的来到这里。孩子们看见舅舅，非常兴奋地跑去迎接他。扎伊娜卜正在房间里整理毛毯。哥哥向婆婆问好后，赶紧过来看妹妹，关心地询问妹妹晚上有没有睡好。妹妹说她睡得很好。哥哥跟妹妹商量，暂时不盖屋顶，用一个塑料膜盖住帐篷，挡住寒风，怕努尔巴赫出来会破坏这里。等到找到合适的地方再盖个房子给你。扎伊娜卜觉得哥哥说的有道理，非常同意哥哥的想法。于是哥哥开车出去买材料。他问妹妹还需要带点其他的东西回来吗？妹妹说不用了，辛苦哥哥了，有一个这样照顾自己的哥哥，这是几辈子修来的福气啊。哥哥直接来到五金店，他根据妹妹帐篷的大小买了一些塑料布，并叫老板帮忙裁剪好尺寸，方便安装时使用。然后哥哥又帮妹妹找暖炉，最终哥哥为妹妹选择了这个更方便实用的方形暖炉。付完钱后，老板帮他把东西分别放在后备箱和车的后座上。路过商店，他下去给妹妹买了一些食物回去。买好食物，哥哥就回去了。孩子们一起帮忙舅舅搬东西回去。哥哥规划着暖炉的位置，他把它摆放在有窗口位置安装，也便于通风。婆婆也捡了柴火回来，她非常感激哥哥的帮助，自己的儿子都做不到这样。婆婆拿着燃烧的柴火放在新炉子里试试，这种热炉已广泛应用于牧民生活，因其高效、节能、携带方便而被牧民接受。现在它是牧民生活中重要的取暖设备。哥哥让孩子们坐下来试试暖炉的加热效果。哥哥对孩子们的感情就像这个暖炉，给他们带来了无尽的温暖和力量。哥哥出来指着塑料布，关切地对妹妹说：“我帮你装 first 好，这个就回去了。刚刚医生打来电话，嫂子不舒服，还在医院，要去接她。”扎伊娜卜赶忙说她可以自己装，叫哥哥尽早回去。哥哥不放心，又对婆婆说要怎么做再交给妹妹。婆婆满口答应。扎伊娜卜叫哥哥喝杯热茶再走。他把茶端到帐篷里，哥哥又耐心地向扎伊娜卜解释了在家里使用暖炉的注意事项，以及一些铺油布的技巧。妹妹从小就在家里被宠着，小时候也没有受过什么苦，但却阴差阳错地嫁给了一个暴躁易怒的老公。哥哥心疼这个妹妹，按照哥哥说的方法，扎伊娜卜把水壶温在了暖炉上，确实很实用。哥哥在这里安排好了一切，他就要走了，并向扎伊娜卜说有事随时打电话给他，就走出来准备离去。突然，哥哥坐在车里又下来了，他从钱包里拿了一些钱，告诉妹妹，拿着钱可以买你需要的东西，自己注意保重身体。扎伊娜卜说知道了，谢谢哥哥的关心，让哥哥快走去接嫂子，就带着孩子们回到温暖的帐篷里。扎伊娜卜把哥哥给的钱直接递给婆婆，让她帮忙保管。婆婆小心翼翼地把钱放进帐篷的储物袋里。扎伊娜卜走出帐篷，处理着哥哥买的鸡，准备烤鸡给孩子们吃。孩子们自娱自乐地玩着自己创造的游戏，很满足。扎伊娜卜处理好鸡肉并串好，把炭火放进烤炉里，开始烤肉串。串肉在炭火上滋滋作响，诱人的香气弥漫在空气中。婆婆耐心地陪着小阿里在房间里读书。在这座宁静的山里，扎伊娜卜和婆婆带着孩子们暂时告别了恶棍丈夫的烦恼，过着舒适平静的生活。但愿这种和谐与宁静能在这个家庭尽可能长久。